佛教是教学，佛教是传道啊！啊，这个道不是宗教里面的道啊，这个道是真实的学问呢、啊，是真实的智慧。佛教教人这些东西啊，你有真实的智慧。无论从事于哪一个行业，无论做什么工作，都会做得尽善尽美。啊，所以佛法所求的经典上的术语叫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这是从印度梵文音译过来的。啊，古时候翻成中文的意思叫无上正等正觉，啊，这么个方法的。啊，这个方法我们现在看，现在人看到还是很难理解。啊，所以我们用现代人的讲法，啊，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什么意思呢？究竟圆满的智慧。啊，我这个说法呢，大家听到就不会模糊了，就很容易理解了。佛教教人呢，是求究竟圆满的智慧。你有智慧，什么问题不能解决呢？啊，事出世间所有问题都能解决。你有究竟圆满的智慧，无论你从事哪一个行业，你这个行业在你同行当中都是顶尖的，都是一流的。佛法里面没有第二啊！啊，你们看《楞严经》，《楞严经》里面以25位菩萨代表修学的法门，每一位菩萨都说他自己修行的法门是第一。啊，25个法门，这是无量无边的法门，归纳成25大类。门门第一，没有第二。啊，为什么呢？都是究竟圆满的智慧。所以佛法是平等法了。若不是究竟圆满的智慧，那就不平等了。不平等就是一切动乱灾难的根源。所以佛法是清净法，佛法是平等法。那么你要讲这个救济，慈悲济世，救济里头哪一样东西最重要呢？帮助众生破迷开悟最重要。啊，他今天生病了，你送他一点医药，哎呀，你好慈悲呀！啊，你真正是了不起，受社会赞叹了。另外一个人能够叫他不生病，岂不是比你送医药更高明吗？但是那个叫人不生病的人啊，没人理他，生病送药给的人后，那个大家在鼓掌赞叹，你不要颠倒嘛。啊，佛法教一切众生，我在讲习当中常常说啊，说的是真话，不是假话了。教一切众生，第一个不老啊，不病啊，不死啊，还有什么比这个救济的更彻底更圆满的了？啊，你们办安老院，人老了才进老人院呢，他不老啊，80岁90岁100岁200岁他都不要进安老院，为什么？不老嘛。你们要办医院，这个医疗诊所，他不生病嘛。佛教教人不老不病不死，
都是真的。所以你如果对佛法彻底了解了，你就晓得佛法做的是真正究竟圆满彻底的慈善事业。世间人那些慈善事业鸡毛蒜皮，跟佛法比不能相比。可是真的人家不认识，假的人家认识，就现在这个社会认假不认真嘛，听骗不听劝嘛。为什么会这个情形呢？还是一句老话，不读书之过。所有一切问题最后归到根源，